者林小云台北报道，台大校长当选人管中闵被检举赴中国的大学兼职高达31项，教育部召集的跨部会专案小组原定今天13日下午开第二次会议，昨天临时决定取消。教育部次长林腾蛟说，下次会议时间尚未确定。本报今早独家揭露，教育部长潘文忠今天罕见的请休假，早上原定出席和内政部合办的防灾总动员大会师，改由教育部主秘朱南贤代为出席。至于有媒体指蔡清华正次代为出席行政院会，则是有误。行政院会昨天即已召开，部长潘文忠亲自出席。本周二下午，潘文忠主持跨部会专案咨询会议，据悉多半是听取与会学者、专家及陆委会、移民署等相关机关的意见，并预定今天下午继续召开第二次会议。而隔天周三，潘文忠赴立法院教育委员会询答时，强硬态度抨击管中闵不肯勇敢诚实面对，也首度表态若查明管中闵违法，将不予聘用为台大校长。随后也公布管中闵被检举赴中兼职的31项内容。